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6年1月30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5篇，申命记24章17节到25章的第4节，提摩太前书第5章17节到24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公义待人。人们都喜欢批判别人，在圣经里面说这是审判人，这种做法通常都是存着主观意识来做的，因此就会没有一定的标准。但是圣经里面呢，有记载上帝的命令，透过摩西交代以色列人的标准，这个标准就是上帝的标准，是以上帝的公义来对待人。申命记24章17节到25章的第4节说得非常清楚，不可以冤枉人，不可以欺负人，因为上帝赐下救恩，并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，脱离了为奴之地，使以色列人被解放，得到自由。因此呢，人们应当以上帝的慈爱来待人，要以上帝的公义来评判人。24章的经文这样说：不可剥夺外侨或是孤儿的权利，也不可拿寡妇的衣服做抵押。要记住，你们曾经在埃及做过奴隶，上主你们的上帝释放了你，所以我命令你们遵行这命令。你们收割而忘记带回家的谷物，不可以转回去拿，要留在田里，让外侨、孤儿和寡妇拾取。这样上主你们的上帝就会事事赐福给你们。你们摘橄榄，摘了一次之后，不可以再去摘剩下的，要把剩下的留给外侨、孤儿和寡妇。你们摘葡萄，摘了一次以后，不可以再去摘剩下的，要把剩下的留给外侨、孤儿和寡妇。要记住，你们曾经在埃及做过奴隶，所以我命令你们遵行这命令。假使两个以色列人到法庭上解决纠纷，其中一人被判无罪，另外一人有罪。第2节，要是有罪的那人应该要受鞭刑，审判官要命令他伏在地上受刑。鞭打的次数看犯罪的轻重而定，顶多打40下，不得超过。若是超过此数，便是公开的侮辱他。牛正在踹苦的时候，不可以拢住它的嘴。保罗是初代教会的制度建立者，在教会建立的基础上面，除了讲到教导的权柄之规范之外，更重要的是也提到了神职人员的报酬，我们说谢礼。保罗引用的申命记25章的经文提到的对待牛应该要有的态度，用以比喻教会对待神职人员的一个标准。提摩太前书第5章17节到24节，保罗提到了无论是谢礼或是控告，都必须要有上帝公义的标准。善于教导的长老们，尤其是讲道和教导上面特别努力的，应该得到加倍的酬报。因为圣经上说，牛在踹苦的时候不可以拢住它的嘴，有说工人应得工钱。如果有控告长老的事，除非有2个人或是3个人证人，否则不必理会。要公开谴责所有的犯罪的人，要好让其他的人有所警惕。
我在上帝、基督耶稣和蒙拣选的天使面前，郑重地吩咐你遵守这些教训，不可在任何事上有成见或是偏私的心，不可随便给人行按手礼，不可卷入别人的罪恶中，要保守自己的纯洁，因为你的身体常有毛病。不要只喝水，也要喝点酒来帮助消化。有些人的罪是显而易见的，他们早已受了审判；有些人的罪是后来才显露的。诗篇15篇，上主啊，谁可以进入你的圣殿？谁可以居住在你的圣山喜安？就是行为正直，凡事顺从上帝的人。他说话真诚，不毁谤人，他不做对不起朋友的事，不造谣重伤邻居，他轻视犯罪作恶的人，尊重敬畏上帝的人，他不喜因履行诺言吃亏，他借钱给人不索取利息，也不受贿赂来陷害无辜。做这样事的人永不失败。恳求主帮助我们学习上帝的公义，无论在对待任何人，即便是要审判人或是要控告人，都要遵循上帝的公义来为之，使我们呢，无论做什么，都是愿意为主而做，来荣神益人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